英雄联盟 MSI 小组赛第二日开打，闪电狼击败 GAM 取得首胜。英雄联盟季中邀请赛 MSI 小组赛在经过一天的激战后，韩国战队 SK Telecom Team 一 SKT 以二战全胜暂居第一，而台港澳赛区代表队Flash Wolves FW 则是二战皆败，处于目前战绩最后一名的战队。而 FW 将会在今日的小组赛中率先对上 Jibot Marines GAM， 在与 Team SlamidTSM 进行今日的第二战。本局开场 GAM 便采取了暂时性的换线战术，给予 FWMMD 奇袭，让其交出闪现。 GAM 后续便趁住 FWMMD 无闪现的状况下直接进行三人夹击，直接塔杀FWMMD， 取得首杀奖励。十分时 GAM 再度三人加杀上路夺取人头，但 FW 也趁势夺取下路防御塔和水龙，取得守塔奖励和加成状态优势。十二分时发生首次会战， FW 率先出击打退 GAM Optimus， 但 FWMMD 过于深追，遭到使用英灵之门的 GAM Stark 控场重伤后遭到集火拿下， FW Sword Art 也在阵线崩口遭到拿下。而 GAM 也急助上路发育较为完善的优势，开始四处强夺防御塔，在21分时已取得了6000块的经济优势。但在25分的中路会战中， GAM 虽展现了相当强势的攻势，但在GAM Stark 刀下后便遭到 FW 反打， FWMMD 运用闪现搭配影袭打乱 GAM 阵型，让 FW 得以打出一换四的战果。但在29分的野区会战中， GAM Slay 的远距离狙击控场让 GAM 取得开场优势，而 GAM Stark 的杜兰德之盾搭闪现操作也让 FW 多数成员遭到控场，让 GAM 取得了该次会战的胜利。但GAM 在32分的攻势中尝试让 GAM Sly 只身抵挡 FW 全体成员，尝试将中路塔及兵营拿下，但阻挡效率不佳，反而让 FW 取得了反打机会，瓦解了攻势后也一并取下把龙，重整态势后便在远古巨龙下与GAM 进行最终会战。 GAM 在该场会战的阵型太过松散，直接遭到 FW 突破瓦解，让 FW 得以一口气夺下 GAM 的主堡，取得小组赛的首胜。